心悦幸福了。你是开心的，你是幸福的，欢迎你来到心悦幸福了。好，又欢迎各位在空中跟大家见面了哈，然后很开心的，今天想要跟大家介绍哈，象石文化出了一本，真的是我觉得真的很棒的一本实用书哈，叫做《超脑零极限》哈。然后呢，为什么想要跟大家介绍这本书？我们等一下就那个请那个国内哈非常知名的一个催眠哈，我觉得是一个大师级的那个老师哈，然后来跟我们那个导读分享哈，是。这个老师叫做廖月鹏廖老师，来跟听众朋友打个招呼吧。听众朋友大家好。是那个廖老师，怎么会当初想要推荐这样的一本书呢？我收到这本书的稿子的时候，我稍微翻了一下，这本书的作者非同凡响，因为当初他们寄给我的时候，居然没有目录，也没有版权页，所以我并不知道作者是谁。哦，是。所以我一看，蛮厉害的这个内容，因为有很多是我不熟悉的，以及我觉得我懂，但他讲的更精彩的内容。是。后来上网查了一下，才发现哇，原来是 Deepak Chopra 的书。是。那另外就是，我刚刚提到说，他有一些内容是我不是很熟悉的，就包含一些最新的大脑科学的知识。是。譬如说，他提到，人每天会死掉85000个脑细胞，是听起来蛮可怕的。嗯，所以很多人都怕说，到了年老的时候啊，会失智啊，对，记忆力不好啊，这可怎么办？是。可是事实上，人脑有400亿个脑细胞。嗯哼，是。就算你每天死掉85000个细胞，你死一般要几年？你知道吗？要600年。哦，是。换句话说，你活到80岁的时候，对，其实你的脑细胞的总量跟20岁的时候其实差不多。是。本来就很有钱，所以每天捐点钱出去没有什么大不了。是。所以，这个数据我以前没有注意到，现在就是啊，其实不用一下自己嘛。对。那再来就是，这是两位各有专精的作者，一个是专门研究脑科学，一个专门研究灵性。是，那两个整合在一起，它里面就有非常多的很好的练习，很好的观点，所以我才会在这本书的推荐的时候写说，这是一本希望之书，带来很正面、很光明的讯息，所以我认为这本书很值得推荐。是。对啊，因为我觉得大部分的人好像在使用这个我们这个大脑的时候，好像只用了那么一点点哦，甚至于就是那个会被我们大脑，就是也许是我们这个感官五感这个系统给所那个迷惑掉了哈。不知道老师可不可以多跟我们分享说，书中在谈的支配大脑就能支配你的现实这个部分呢？哦，好的。过去这100年来的科学发展啊，有一个倾向，就是认为人之所以会思考，有各种情绪，是因为有这部大脑在运作。是，这个当然没有错，因为人要运作，一定要有大脑的生理基础。嗯哼。可是传统的唯物的科学不会认为说人有灵魂之类的，是，所以他们会去思考是，这个物质制作出来的大脑怎么产生思想。是，但是这样的观点有很多问题是无法解答的。嗯哼。所以慢慢有人从传统的灵学里面得到个启发，那就是会不会并不是大脑支配意识，是，而是其实先有意识，然后形成了大脑。也就是说，大脑其实是意识的工具。嗯哼。有这个观点出来之后，会有两派的人拼命去互相抗争，一派就是我们坚持不可能有无形的存在。是，所以这一派呢就要去说服人们，
由原子分子构成的物质的大脑怎么能够产生思想？是。那另外这一派认为说意识、精神先于物质而存在，那么他们就必须去解释精神意识怎么能够影响物质。嗯哼。可是呢，如果一个人有一些超意识体验，是，比方说，濒死经验，对，有些人是死去又活来，是，然后在他死去的过程当中，他却能够得到很多离开身体之外的感官知觉，是，啊，比方说有人在濒死经验的时候，他的灵魂飘出来了，是，飘到另外一个空间。是，比如说他飘到了，我记得一个很有趣的案例是，有一个人他飘到了他家里面，看到家里面的爸爸妈妈正在说话。对。等到他活回来了，就回到身体里面了。是。回家以后跟爸爸妈妈说，那个时候我快死的时候，你们在说什么话，做什么事？果然都完全验证。是。就像这种事情，传统唯物科学是无法解释的。是。对。这本书它的漂亮的地方在于，对，如果说意识是先于物质而存在，嗯，灵魂独立于大脑而存在，嗯，那么大脑的关键性在于它是辅助我们灵魂来到这个世界上来体验来学习的工具，是，而不是大脑创造出灵魂。嗯哼，有了这样的观点之后，看很多事情的大小深浅轻重缓急就有一个很明确的图像了。嗯哼嗯哼。回到你刚刚说支配大脑就能支配你的现实啊，是，这里面有一个很好的应用的价值，就在于说，如果说把大脑当成是唯物的话，是，我们很容易被脑神经反应支配。嗯哼，比如说我们感觉到蚊子在我们身边嗡嗡响，听到我们皮肤的时候，我们的本能直觉就是怎么样，要去打蚊子，啪一声。如果我们看到开车看到前面黄灯闪了，大部分人的直觉会怎么样，踩紧油门冲过去。对，这都是机械性反应。嗯，机械性反应速度很快啊，本身也没什么不好。嗯，但有的时候我们不能让机械性反应牵着鼻子走。嗯哼，我们必须学习觉知，觉知到当下的现实是怎么样，然后在觉知到的状况下有所主动选择。嗯哼，然后才能够做出最好的判断。是，所以我们要学会不要跟着冲动走。是，不要跟着第一感跑出去。是，人类是一种很奇怪的动物。是，我们基本上是动物嘛，嗯，所以我们有动物的一切的本能跟兽性。嗯哼，但是呢我们又进化成文明的人。嗯，我们有很多的要必须超越兽性才能够做得好的事情。我举个最明确的事实，就是现在的科学家都知道，男人的基因他的驱力就是要让每一个男人把他的精子更多的播出到更多的卵子，让它有更多的后代。是。而同样的，女性的基因它也有一种倾向，就是她希望能够收集到更多的不同的男性的基因。嗯，所以她才能够繁衍出更多优秀的下一代。嗯，所以呢，人类的兽性本能是不管男性女性都希望有更多的配偶。嗯哼，但是目前的人类文化是以一夫一妻制为主流。是。所以在这种文明与兽性冲突的情况下，会产生一个很有趣的现象。是。根据一个世界性的血型调查，发现10%的孩子，嗯哼，其实并不是爸爸的亲生子，而是妈妈跟其他男人生的。啊，是。然后呢，专家估计其实真实的情况应该比10%还多，因为可能有更多的小孩在妈妈觉得好像会东窗事发的时候，嗯，可能就先动手术拿掉了。嗯哼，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一种台湾的特有种鸟啊，是叫做鹳羽画眉。啊哈，鹳羽画眉是一种
大概在700公尺到3000公尺的山上，非常活跃的一种很漂亮的鸟儿。是啊，它那个叫声也很好听，叫做土米酒，土米酒。嗯，我以前还养过。嗯，啊，有一段时间，我们台大的教授做了一个研究。是，他把摄影机放在冠羽画眉的鸟巢旁边，偷窥冠羽画眉的作息。是，他本来只是要研究冠羽画眉的生活习性哦。嗯，结果意外发现，冠羽画眉的非婚生子女有20%，啊，也就是说有20%的公的冠羽画眉是会养，不是他自己生的小，啊，冠羽画眉是，所以其实以人类来说，对人的冲动就是要跟更多的其他男人，跟其他女人是去。用生理学的角度就是去交配，嗯哼，可是现实生活我们没有办法这么做，是，所以可以这么说，几乎所有的成年人的心里面都有个冲动，不断的想要外遇，嗯哼，想要跟其他男女性交往，是，请问这时候该怎么办？嗯哼，嗯哼，这就是我们的本能的脑，对，跟文明是起冲突的时候，嗯哼，那这时候我们就不能够被大脑支配，对，我们必须去觉察内在的冲动是来自哪里。嗯哼，嗯哼，就当我们觉察到冲动来自哪里的时候，我们才有能力对停啊，关照一下，是这冲动是我自己真正想要的，嗯哼，还是从生理层面本能层面跑出来的，是啊，随时关照，随时关照，你这样子就慢慢的会有真正主动选择的能力，而不是被选择、被支配。是，没错哈。因为一般人就是就是大家都想要过着美好的生活哈。但是其实我觉得我们都会太被你这个五感，就是你的所有的感官、所有的系统、所有的生理这个系统给迷误住哈。所以我觉得这是很可惜哈。所以可不可以来跟我们继续来谈一下，就是说那个书中那个最后那两章哈，我觉得那个对我们心灵，就是我们的心灵的那个节目哈，是会大家比较有兴趣的。说，哎，那个这里面谈到的大脑，就是大脑跟灵魂啊，或是开悟，到底是什么样的关系？那个原来光就是在我们的那个脑波里面的那个一些化学变化而已，并没有真的来自什么有神啊什么之类的。可不可以请那个老师再跟我们多分享这一个部分呢？啊，好的。书里面在这一章谈得蛮精彩的。嗯，我自己的观感是这样子，因为我对修行一直是非常有兴趣的。嗯哼，到目前为止，我们可以说没有任何一种方法，嗯，可以说你这样一用，你就会开悟。嗯哼，然后也没有任何人推出一种药丸，啊，你吃下去就会开悟。甚至已经开悟的人，他也没有把握我一定会教会你开悟啊，因为开悟真的是没有方法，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出现。嗯哼，所有的开悟的人都会说，哦，不是我开悟了啊，而是开悟找上我啊。那现在问题来了，是，如果一个人开悟了，请问我们可以不可以在你的大脑里面找到一个区域，这个区域是掌管开悟的啊？哈啊，到目前为止，科学家的研究是发现，很抱歉，不太可能有这么一个区域。是，说这个区域一被启动之后，你就开悟了。嗯哼。但是呢，好消息是这样子。是。一旦你开悟了，你一定会在大脑神经系统里面形成一组开悟的神经回路。是。啊，这就是这本书很精彩的地方。嗯哼。这本书有一个很好的科学知识，就是我们的大脑细胞虽然会慢慢的减少啊，有很慢的速度，但是呢，我们的大脑神经元所组成的树突与轴突是不断产生的。嗯，也就是说，只要你持续的学习，你会永远不断形成新的学习回路。嗯，也就是说，古人讲活到老学到老，其实非常有生理学基础的。嗯，所以就算你在一秒钟之前你并没有开悟，嗯哼，可一旦那一个啊哈
的时刻到了，是你的大脑里面就立刻形成一组开悟的神经回路。是，所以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观点，它让我们知道，就算你之前不会的东西，嗯哼，就算之前在你的大脑里面没有一块掌握这个东西的区域，嗯，但是呢，大脑神经是可以学习的。嗯哼，书里面有一句话，他说，你的大脑随时都在偷听你的想法，是，然后偷听你的想法之后，他就会把它学习成为他自己的程式，是，哦，因此，一个人怎么看这个世界？是，他就形成什么样的神经回路？是，常常自我暗示，这世界是险恶的，嗯哼，这个社会是不公平的，是，或者说买房子是年轻人不可能办到的，对，这都是不断自我负面暗示，然后产生不好的神经回路。是，所以即使是像开悟这么神奇奥妙的事情，它都可以在大脑产生神经回路。嗯哼，那么同样的，任何世俗间的事情，任何想学习的技术，嗯，啊，一定都有办法透过持之以恒的努力，而形成一组很神奇的神经回路。是，嗯哼。但是老师，我请教你哈，就是一般人可能，比如说传统的这样的学习过程哈，然后就是比如说告诉他你现实的筹码，或是你现实的状况，也许就是如此，对不对哈？但是这本书告诉我们说，哎，其实你应该不要这样子，你应该要开始去重新告知你的大脑，其实是你还有其他的可能性。这个一般人的听众或是读者，你觉得他应该要怎么去转化这样的一个能力呢？嗯，我来说说我自己的例子好了。是，我自己在41岁以前哦，嗯，真的是没有车子，没有房子，是没有存款啊，然后银行还不给我信用卡哦。哦，是，我从来没有。身边有超过10000块的钱，后来我遇到一个台湾很有名的星象家，是啊，两个人交往比较久之后，他有一天就帮我看看我的命盘啊，是，他看我命盘以后，他就说，哇，你这个命哦，嗯，41岁以前穷困潦倒，苦不堪言啊，是，如果是世俗中人，早就痛不欲生啊哈，不过因为我的命格里面对于修行是啊，对于真理是怎么回事，嗯，是我一直很有意愿去探索去实践的，是，然后就是因为有这种个性，嗯，所以那些穷困那些痛苦反而是能够帮助我累积生活体验，嗯，反而是能够帮助我把修行跟现实生活去结合在一起。是，其实非常多的大修行人，他们也都是在很贫穷、很困苦当中，但是不以为苦，嗯哼，反而把逆境化为转机。是，也就是说，其实这个世界上没有绝对的坏，嗯哼，就看我们能不能去用正确的态度来看待它。啊，所以严格来说是，没有坏运，没有坏事，是坏的态度，坏的观点。Uh-huh. 啊，这也是这部书不断反复强调的，就是说，我们其实并不是这个环境的受害者，是我们的大脑，是我们怎么看待这个世界，uh-huh. 你的大脑就形成什么样的神经回路，是，于是你就创造出你自己的世界出来了。嗯哼，那谈到这一点。在实际应用上面哦，对，首先作者也建议说，首先你要有一个化学分泌平衡的大脑神经系统。嗯哼，哦，万一说一个人就经常要吃抗忧郁剂，是，经常要嗑药，啊，那很抱歉，你的大脑神经系统已经出一点点问题。啊，这时候你必须要先把它修补好。是，哦，然后第二个。你要开始学会不要被外界的负面影响，嗯哼，影响到，嗯哼，你要能够保持觉知，是去看到你被影响这个部分。啊，人很神奇，就是你一看到你是被影响了的一瞬间，是，你就会回到你当下的保持觉知的状态。嗯哼，换另外角度来说，就是
大脑有种神奇的作用，嗯，就是只要你一觉知我正在觉知，是，你就会立刻回到你的心的原点。嗯哼，这个说起来很玄哦，但是这是我在教学以及我自己在修行上已经反复验证很多次，也就是即使当你发现哎，我刚刚很不觉知的时候，嗯哼，因为你的注意力已经朝向自己了，是，而不是迷失在外界的五音五色，是，很奇妙，只要你一觉知到我正在觉知，我一直觉知到我刚刚不觉知的一瞬间，你就觉知了。所以呢，一个人如果能够学会时时关照自己，保持觉知，这个以佛法的术语来说就是保持正念。在那一瞬间你就不会被大脑的冲动给影响，因为我们刚有说到嘛，大脑是有很多层面的。是啊，这部书有个观点就是说，从人类对最原始动物的时代，爬虫类的脑是，就是本能脑，慢慢演化到情绪的脑，是智力的脑，以及直觉的脑，是脑部的功能是越开发越高，但是因为本能脑哦，还是占据生活中的大部分。是，毕竟人就是动物，你要吃，你要喝，你有性欲，你有冲动，你会遇到各种外面的加害，你必须去反抗。这是本能脑运作的很好的部分。是，那现在这些部分呢，在现实生活当中，你要保持觉知，不要立刻受到它的冲动式反应的影响。是啊，比方说可能你开车在外面，别人对你按一下喇叭，是，说真的，每个人的第一个感觉一定是不太舒服。可是不太舒服之后，有的时候你不见得要反应，是，因为你不需要跟着别人起舞。这本书还有一个很棒的观点，是，他说，当事情发生的时候，你想想看，这是要去面对的呢，还是要去忍受的，还是要走开，你就有了三种选择。是，因为不是每一个问题都要立刻解决，对，也不是每一个问题都要忍耐。不同的问题在不同的时候有不同的解决方案。是，然后再来有一个很棒的观点，就是每一个人都要在生活当中有更高的目标。更高的，当你有更高的目标的时候，你就不会被眼前的困境是所迷惑。就好像在起大雾的时候，对，你可能看不见前面的方向，是，但是人家内在有个信念，就是在雾的更上面的地方，太阳已经在那里照着。是，所以如果一个人无论是从自己的体验还是从他的信仰当中，是，他信赖了，对，他肯定了，是，有更高力量的存在，是，不管那个更高的力量的存在是他心目中以为的神，是，还是内在的神性，内在的智慧，是，当一个人相信肯定了有更高力量的存在的时候，是，他在生活当中就不至于沉沦，不至于迷惘。老师，你刚才讲的是说，希望读者或是听众啊，那可以有一个对于人生有更高的目的嘛，对不对？哈，更高的什么样的？可不可以讲，就是讲比较白话一点？我相信大家可能会比较更想知道说，更高的就是大家就眼前说我就是要解决当下这个问题啊。对，什么叫更高的？更高的是代表的背后的意涵是什么呢？好的。那我自己的体验来说，是，我一直相信整个宇宙的存在是善意的。是，这个善意的意思是说，并不代表你每天都会发生好事情。这个宇宙是善意的，是，但是这个宇宙不是让我们来这边只要玩什么都不用做。我们来这边是来学习来体验的。是，所以如果你要成长的话，嗯，一定会遇到很多事情来磨练，是，来考验，是，所以呢遇到痛苦，遇到挫折，不要把这个当作惩罚，
是要把这个当作学习的机会。是，当你信赖说，哎，这一切的存在都是善意的，嗯，你就能够把所有的事情都变成好事情。嗯哼，那再来就是，人其实本身就是非常神奇，是非常智慧的存在。是，我们的身体有很大的奥秘与智慧。嗯哼，然后呢，我们会有这个我活着，本身就是一种奇迹。嗯哼，可以这么说，所有的修行人，他们到了更高境界以后，他就有个体悟，就是我原先以为的那个我，其实是非常小。嗯哼，啊，真正的我是更广大、更高、更深远的存在。是，我们就好像是，这是一个大家比较耳熟能详的譬喻，我们每个人都是一个亿万富翁。嗯哼，但是我们没有看见自己的那个巨大的宝藏，是我们只看到自己的口袋空空，没有钱。对，但是只有当你进入到更高的意识状态，嗯，开始跟你内在的智慧与能量连结的时候，嗯，才发现自己内在是非常非常丰富的。嗯哼，那这个部分哦，就是必须每个人在生活当中去回光返照，把他的觉知往里面去看，他才有机会看到他里面更广大的存在。嗯，那另外就是如果能够有一些修行的体验啊，比方说有很多人在练气功，是在静坐，在打禅期，是或者接受催眠的时候，是他们会进入更高的意识状态。嗯哼，在这个时候他们就能够领悟到啊，原来真正的自己远比平常以为的那个小小的我浩瀚无边。嗯哼，嗯哼，是，对啊，因为我觉得说很多人都是只那个眼前着意，就是每天好多好多的事情要处理这样子哈。当然，如果你可以用更高的那个观点跟意识来看你手中的这些事，你的轻重缓急可能很多事情就不太一样，结果也会不太一样这样。对，我开个玩笑。嗯，现在当然很多人把致富寄望在买彩券啊。是，那请问买彩券是可以用猜的猜到的吗？嗯哼，几率太小太小了。是，但是呢，如果人能够进入高等意识状态，嗯，请问有没有可能不用猜，而在内在接收到彩券的号码？是。实际的经验是这样子，有静坐经验，有自我催眠经验，嗯，有超意识体验的人，是他们接收到正确的彩券号码的几率比一般人高。是，只是很有趣的是，嗯，能够心无所求的人往往知道了也不见得会去买啊。对，嗯哼，因为有求之心会污染了你所体验到的经验。是啊，所以我其实我觉得这本书还有最后一个很棒的地方，就是幸福感哈、哦。可不可以请老师来告诉大家，这是大家最想要的一个幸福感，要怎么样在我们的大脑的这个部分慢慢怎么样的建立呢？好的，嗯，在这本书里面哈、哦，嗯，这个部分的幸福感，它谈得很简单，是啊，关键还是在于你要能够正确的看待现实。是，这个很有趣，就是很多人会有魔法思考。嗯哼，什么叫做魔法思考呢？就是不切实际的思考方式。是，我记得电视有一段时间播出彩券的广告，uh-huh、里面就有一个痴心妄想的爸爸啊，每看到一样东西就问他儿子想不想买，儿子都说想买。对，但他心里面想靠什么方式得到那些钱？是买彩券。嗯哼，那只要理智正常都知道这个可能性太小了。是，那我也见到很多人，他们对现实生活有魔法思考啊，比方说他们可能想说，只要政府打房了，嗯，房价下降了，我就能够买得起房子。是，但是事实是在以前房价很低的时候，嗯，买得起房子的还是少数。是，因为有个关键是，你要买得起房子，你必须先有一笔钱
面的自卑块。嗯哼，那很多人是包括41岁以前的我也是一样，我连自备款都没有，房价再低我也买不起啊。是，所以人要有保持觉知、认清事实的能力。一旦你看清事情是怎么回事，是，你就能够运用你的理智脑，对，来脚踏实地、务实的去做你该做的事情。嗯嗯嗯，一旦你能够保持觉知，又有足够的理性。是，那么再加上你有第四个高等脑哦，这个脑叫做直觉脑。是，直觉脑的意思就是说，当你进入这个脑运作的状态的时候，嗯，你可以得到源源不绝的灵感，是，创意，是。很多时候我们在现实生活当中，别人做什么你也跟着做什么，请问你能够出人头地吗？嗯哼，比较难。是，但是如果你常常能够进入一种保持觉知跟内在连结的状态，是，那么你等于就启动了你的超脑。嗯哼，啊，这个书里面反复提到，你不只要用普通的脑，嗯，你要使用超脑。嗯哼，超脑的意思就是透过觉知把这四个脑整合在一起，是，然后常常能够从更高的力量那里得到灵感，得到指引。嗯哼，嗯哼，很多事实上会成功的人，他们除了有好的成功者的做事情习惯之外，是，更重要的是他们常常能够让自己安静下来，是，去接收内在的灵感与直觉。嗯哼，嗯哼，然后付诸实践。是，所以其实一个人要幸福要快乐，嗯哼，说实在的，你需要具备足够的知识。嗯哼，这些知识包含了对大脑的理解，是，包含了怎么跟自己内在对话，是，然后接下来付诸实际的行动。是，我相信其实现在台湾社会的教育是很普及的。嗯 哼，有足够的知识，有足够的学习能力的人比比皆是。是，只要我们能够像这本书一样学会了怎么运用大脑的各种能力，嗯，是，然后诚诚恳恳的好好做，我们的台湾社会其实提供了非常多机会的。是是是是是，对啊，今天真的是很开心的，那个请到廖月鹏哈，哦，那个老师来好好跟我们分享这个超脑零极限哦，然后象石文化出的一本好书，谢谢老师喽。好，谢谢，谢谢。